全国大选举行在即，各个政党都在积极备战。民政党就将在后天星期三举办一场晚宴，虽然表面上是为了缅怀已故的八都区国会议员丹瑞李玉龙，但是实际上却是要唤醒所有的民政党党员，要他们仿效李玉龙的服务精神，这样才有希望在大选中收复失地，重新建立民政党的威信。为人没架子，做事勤劳又认真，他就是已故的民政党副主席丹瑞李玉龙。在八都区服务期间，他诚恳的服务态度至今仍然令当地的民众印象深刻。想要借着李玉龙的印象来为候选人加分，民政党这个星期三就要举办怀念晚宴。坦诚来届大选是艰苦的一战，因此要党员仿效前辈李玉龙的精神，这样才有望夺回在308所丢失的八都区议席。我们要去传承丹瑞李玉龙的精神，因为我们就觉得是说308虽然我们输掉马都区的国会议席，可是说我们也希望来届大选的时候我们继续传承李玉龙的精神呢，然后继续为民服务。刘华才坦诚，来届大选对民政党来说没有任何一个选区是安全区，因此除了平日用心服务，民政也已经和其他成员党及非政府组织联手探讨对策，现在只希望得到一个机会。我们已经随时准备好了，我们也想借此机会叫人民给我们一次机会，让我们继续为他们服务。 RTM 杜文杰采访。